挺感动的嘛，哎呀，我们中国现在很繁荣，很富强，啊，我们会加油，再努力。今天晚上看到关于就是内地的一些表演团在这边表演，真的觉得是非常非常的兴奋开心。这个城市很美好，很美好，我们让它一起明天变得更好。我们作为香港人非常的感动，说真的，我们祖国越来越强大，香港越来越好，我们都非常的那个高兴的。所以在此我祝福我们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，香港和谐稳定，相信明天会更好。